各位法师，各位同学，请坐啊。请大家跟我一起皈依三宝。阿舍利全念，我弟子妙音，自从今日乃至名存皈依佛陀两足中尊，皈依达摩离欲中尊，皈依僧伽诸众中尊。阿舍利全念，我弟子妙音，始从今日乃至名存皈依佛陀两足中尊，皈依达摩离欲中尊，皈依僧伽诸众中尊。阿舍利全念，我弟子妙音，始从今日乃至名存皈依佛陀两足中尊，皈依达摩离欲中尊，皈依僧伽诸众中尊。请睇《大经破注》第1039协啊，1039协第六行啊，课题啦，着出世福田。《无量寿经》上的经文开始了，每一节每一句都非常重要。这个是下年老汇集的高明之处了。五种原译本里面所讲的冇一句漏咗，重复的将佢重新整理，仲系用经文的文字冇变动噶，简化咗，令我哋好容易能够睇得懂。所以呢部经我哋深深相信佛法一直到最后灭法，无量寿经最后灭了，最后灭的一定是这个课本。所以这个课本我们有使命将它继承下来，依教奉行，将它发扬光大，普利众生。这段经文问答，点解人唔求往生？点解唔求往生呢？点解念佛嘅人唔能够出嚟六道轮回呢？呢个系大问题啦！要知道学法学得再好如果唔能够出轮回呢一世所修嘅真嘅成绩咧，等于零，仲系要搞六道轮回，这个麻烦就大啦。如果喺呢一生当中真正往生极乐世界，你学佛嘅成绩就系满分啦，你就攞到100分啦，真嘅成功咗啦。往生到极乐世界，肯定一生成佛，证得究竟圆满啦，回归常寂光。往生难唔难啊？
呢一节经文里面所讲嘅。我哋对照一下，自己仲有冇呢啲习气？如果有呢啲习气啊，赶快将佢放下啦。首先呢，佛同我哋讲，这个问题里面点解唔求往生？好多人真正系缺少咗智慧，迷恋人天嘅福报。天上现在仲未有享到啊，首先系人间嘅福报。人家的福报啊，都不肯放下，何况是天上的福报呢？这个是不求往生的第一类人啦。第二类呢，是弥勒菩萨又问啦：呢啲嘅学佛众生，虚妄分别，不求佛刹，何免轮回啊？做乜嘢啊？都系虚妄分别。研究经教，讨论经教，讲解经教，做唔到啊！烦恼断唔到啊！我哋学咗几十年啦，对于六道怎样来的清清楚楚六道轮回是见思烦恼所感的，见惑五大类，身见、边见、见取、戒取、邪见，哪一条啊我们能够断咗咧？思惑、贪嗔痴慢疑，呢五种啊，边一种我哋系冇咧？见思烦恼全部断啦。确实是断了，现证阿罗汉超越六道轮回。首先讲见惑，身见、边见这五种见惑断干净了，证小乘须陀洹果，大乘十信位初信位的菩萨，这日佛门了。真难的，我们真的没有本事断啊，往上面再去尘沙烦恼啊。菩萨所断的，再往上面去无明烦恼，三乘菩萨所断的。别教、十住、十行、十回向，我哋喺经上睇到啊，我哋都会讲做唔到啊，做唔到就系白讲啦。
啊，三禅啊，唔好讲话开悟啊，得定都做唔到啊！啊，虚云老和尚得定啦，未有开悟。啊，民国以嚟啊，冇听讲边个开悟噶，得定嘅有几个？啊，得定，佢有冇达到初禅呢？我哋知道虚云老和尚啊，佢往生兜率天，欲界第四天，亲近弥勒菩萨，亦都算系大成就咯。在兜率天呢，依止弥勒菩萨修行，将来啊，弥勒菩萨下生成佛，呢啲人是他的声闻弟子啊，好似释迦牟尼佛弟子当中啊，舍利弗、目犍连呢一类嘅。亦算是不错。虚老和尚咁嘅功夫啊，佢能够放下嘅，我哋有冇都放下咗呢？呢件事情要搞真嘅，唔能够搞假噶啦。搞假嘅系自欺欺人啊，自欺欺人呢种罪就系地狱罪啦。啊，攞住佛法欺骗众生。欺骗自己，无间地狱罪业啊！喺呢度下边，同我哋讲啊，着世间福田啊！邪见修福啊，出唔到六道轮回。第二呢，如痴不修啊，佛都救唔到噶。呢度讲佛门啦，如痴不修呢，系细致辩聪，将佛法。变成世间人讲的哲学，我们讲佛学啦。世智辩聪，增益邪心，就是搞佛学的。点先叫真修行呢？放下就叫真修行啦，佢放唔下，总嘅嚟讲，财、色、名、利，呢四件事情啊，放下有冇呢？细微一啲嚟讲，七情五欲。仲有啊，唔能够往生，佛冇办法救。我哋所睇到嘅、接触到嘅学佛，绝大多数系呢啲人，喺经常都有噶。回过头嚟睇下自己啦，自己系咪呢一类嘅人呢？如果是这一类的人，赶快来改了，来得切，只要一口气抱断了，忏悔认错后不再做，
对得起。现在不肯改啊，讲等我再过几年啦。人命无常啊。在什么时候走啊？自己都不知道。怎样的走法自己也都不知道。点解唔忍心啊？将佢放下，一心专求净土呢？《大经大论》好啊！前日有个同修，佢想出家，同我讲，佢讲《花严经》。讲了好多年了，对这个有偏爱啊，问我得唔得呢？他说我教宗花严行在净土啊，我仔细端详一下，唔似喎，所以我劝他放弃花严，专学净土。或者还有指望，我说真话，不是骗他的。《华严经》终于你是通了，学会了，你现在讲华严，没有听众的，谁个听你的？这么大部经，从头到尾讲一遍，好像我过去这样讲法了。要两万个钟头啊！人哋听到咁长嘅时间，佢就唔嚟咯。现在人要精简啊！你讲两个钟头，佢都会嚟；你讲二十个钟头，仲系勉强；你讲两百个钟头啊，佢就唔嚟咯。佢冇咁大嘅耐心啊！你自己有耐心，听众就冇耐心。换句话嚟讲，唔契机啊！契机契你唔契机啊，等于系白讲噶。契机唔契你啊，废话。下面呢段经文。着了，出世福田啊！着世间福田唔得噶，唔能够成就；着出世福田亦都唔得。我哋睇下经文啦。复有众生随众善根作大福田，取上分别情执心重啊，求出轮回终。不能得，这里讲得很清楚了。虽然是种善根，依教修行，以这些大经大论，底下呢两句就是病了。你有没有取相呢？就是有没有着相？有没有分别呢？马明菩萨在《起信论》里面教我们啊，这个大乘啊，用怎样的心态来学大乘呢？第一个，不着言说想，听讲经啊，用心听。不着言说想，不着名词想，呢啲名词术语是假的，不是真的。
假名啊，同老子讲嘅名可名，非常名；道可道，非常道。道可道，非常道就系不着心缘相。这个就是不取相啦，这个就是不分别啦，那叫真听啦。用咩嚟听呢？用耳根根性闻法。取相分别是用耳识听，用六识唔得噶，唔能够开悟，要用六根。念经上所讲嘅用。见性见色性，用闻性闻声性，明心见性啊！啊，呢、这个我哋做唔到噶。啊，情执心重啊，呢、这个最明显噶啦。仲有情执啊，不但有啊，仲好深，仲好重，呢、这个出唔到六道轮回。因为啊，六道轮回就是情执变现出来的啊，修学大成，情执冇放下，咁点得呢？啊，我哋睇下点到个注解啦。佛答慈氏。就是回答彌陀菩薩啦，此界众生虽亦修持而不求生净土者，共有三种。第一种贪着世乐，求人天果啊。能唔能求到呢？能够嘅。你一世出家修行，最起码的正业三福里面所讲的，我将它讲成如释道的三个根，这个是戒律的根本了，戒律的基础。这件事做不到啊，你这个持戒就是假的了。为什么佛教衰呢？没人持戒。为什么没人持戒呢？想持戒的人不知道戒从哪里持起啊，没找到根啊。啊，正业三福是我们修学最高的指导原则，总纲领呢是界定位，正业三福是属于界。第一条啊，孝养父母，奉事师长，你有没有做到呢？怎样去做到呢？落实在弟子规，弟子规做到了，这两条两句说话做到了，慈心不杀，落实在感应篇，道家的啊，比后修十善业，十善业道经常所讲的有没有做到呢？如释道的三个根啊，就是这四句话啦。无论出家在家，无论修哪个法门啊，宗门教下显教密教，不理修哪个法门，这个是根啊，好像建间屋咁一样啦，这个地基
无论建点样嘅房啊，基础咧先要打好。呢三个根唔好睇佢好少喎，佢所含嘅义趣啊，深广无有边际啊。点样去知道呢？我哋睇到佛门里边嘅表法，就能够体会呢个意思啦。啊，小乘三千威仪，大乘八万四千世行，菩萨修噶。将佢合起嚟啦，佢系咩嚟嘅？就系、是、十善业道啦，就系、是、感应篇，就系、是、弟子规啦。展开咧，小乘三千条，大乘八万四千条，啊，归纳起嚟就系、是、十善业啦。十善业建立喺弟子规跟感应篇嘅基础上，冇咗呢两样嘢，十善业系做唔到嘅。所以认真做啊，就要从呢度落手啦。啊，唔从呢度落手系换玩假嘅，都系呢个地方讲嘅，不种善根。正亦邪心，有聪明智慧，呢个细智便聪，呢啲嘢系冇好处噶。用错咗造业啊，自己仲好得意啊，唔知道自己系做重业。注解里面讲啊，这个地方这段呢比前面更严重啊，这个是愚痴更甚啊。不种善根啊，仗持自己的细智聪辩啊。骄慢自大，不生正信，徒长邪心。呢种人好多啊！我哋同学当中就提到啦，呢都系五十几年前啦，讲经六十年，我认识你老师啊，啊嗰一年啊，我三十岁，你老师。刚好啦，佢开班教讲经，开咗经学班，就中年写嘅。啊，学习讲经嘅同学二十几个人，我哋系初到台中，系嚟跟李老师学噶。
唔敢。网上呢上台讲经唔敢㗎。啊，老师劝我参加我都唔敢。佢讲你去睇下，我讲睇下可以啊，去参观旁听一下。令我坐喺最后一排。啊，旁听嘅时候啊，令我非常感到意外啊。同学当中啊，有好多程度都唔及得我，佢哋都有呢啲胆啊，发心嚟学讲经。所以一堂旁听之后啊，我就同老师讲啦，我可以参加啦，我愿意参加。啊，里边最令人感动嘅嗱，系能。佢嗰时同佢个胆最大噶啦，小学毕业啊，俾我好大嘅鼓舞啊！啊，佢都能够参加嘅嘢，咁我应该唔成问题啦。嗯，我哋嘅信心一下就升起嚟啦。同学里边确实有呢、這个啊，有细致。辩聪啊，正义邪心，啊有傲慢自大嘅，不生正信，同学里边有嘅，啊至少有三个人，我喺旁边。睇得好清楚啦，老师对呢三个人好客气嘅，啊，冇批评，好似对林汉慈咁样啦，佢哋结拜姊妹好似有十个人，老师对佢哋好严格噶，有打有骂，所以我睇到心里边感到疑惑啦。老师睇出嚟啦，我冇问到。有一日老师将我叫到个房里边，问我系咪有疑惑呢？我讲系有啊。佢讲你知道系咩原因呢？我都唔知道喎。我讲林汉慈呢一批人啊，打都打唔走噶。佢真系想学噶。咁如果乜真系教佢，佢对唔住佢噶。啊，嗰几个同学。嗰时候唔能够讲咯，讲咗佢面就红啦，就受唔到啦。佢讲点办呢？将佢当旁听生啦。啊，哈哈嘻嘻啊，唔好得罪佢啦，唔同人哋结仇冤仇啦。我先恍然大悟啊！啊！我喺呢班里边一年三个月啊，佢呢班系两年就结束啦。啊！我到台中开学一个月，一个星期上一堂课，啊，一个月大概就系四五堂课啦。我就系最前面四五堂课冇遇到噶，我大概系从第六堂课开始嘅。一堂课三个钟头啊，一个星期一次啊，非常有受用嘅。我学讲经啊，完全系福小助。老师点样讲，你上堂就点样讲啦。漏咗可以，唔能够加自己嘅意思。规矩啊，一个字都唔可以加。老师讲呢个系中国传统嘅规矩，呢个规矩从边度嚟嘅？阿难传落嚟嘅，结集经藏复讲，所以阿难复讲啦，世世代代都用复讲，成就咗
2000年当中啊，好多嘅高僧大德啦，都用呢个方法。呢个方法好笨拙嘅，但系非常有效嘅，锻炼人谦虚啊，冇傲慢心。想系将你压住，压得落啊落最低噶，所以咧，我哋将听众睇作系监学，系老师，我哋系学生喺上堂做报告噶。当然啦，台下呢啲人唔会批评嘅，啊，老师要求同学批评，就系。经学班的同学，同学要批评，最后老师批评了，讲经必须要通过这一关，就是在教室里面内部讲一遍，大家批评之后，令他们两个将这个讲稿再修正。修正完咗之后冇问题啦，咁先上台去讲。上台虽然讲得唔好，但係老师掌握一个原则，你揾唔到毛病，这个就好啦。我虽然讲得唔好冇毛病。连孔德成都搬上嚟听，听嘅时候都佩服。系冇乜嘢，冇错，规规矩矩，佢连基本功啦，佛法唔能够讲错噶，讲错麻烦就大啦。古人所谓的菜下一个字转语堕五百世惹狐身，这个应该是什么味的。我们学紧经是依教是什么呢？老师教我们的依靠注解了。讲错呢，注经的人他错，我没错，我哋唔能够离开佢嘅注解，喺佢嘅注解上去发挥啦。亦系要讲得恰当，呢个恰当系自己真正有所体悟啦。咁自己真正要有体悟咧，体会觉悟啦，一定要修啊。唔修就冇可能噶。真正修，真正落实，喺落实当中咧。悟出经典里面甚深的义趣，所以行呢先是会是真的，不行呢听了呢不是真的。想这个经是什么意思，是假的，是你打妄想。要真正在力行当中有体会，有领悟，这个是真的了。解行要相应，解行要并重，有解无行决定不能够成就。这个经文虽然不长，每一个字每一句意思很深的，你看看细字充辩，增益邪心，好多人犯咗呢啲过失，以为自己懂啦，呢个自己嘅解释噶，唔系如来真实意。取相分别，清执心重啊！呢个大病啊，唔系小病啊！
啊，咁样知三种人终能修福，所得嘅只是世间福报。世间福报啊，是梦幻泡影啊，转瞬即逝，啊，转眼就过去啦。故求出轮回，终不能得。啊！咁佛有众生，最重善根作大福田，点先叫大福田呢？大福田者，次分名号也。因此名是诸善中王，故所种福田方得名为大福田。这个知道的人不多的，为什么呢？知道的人他肯念一分一秒，他都不舍得空过的，这叫做分秒必争。为什么呢？这个大福田了。世间种福田啊，冇比呢个福田更深，冇比呢个福田更大啦。啊，你念一部《花严经》，不如念一句《阿弥陀佛》，要真正识货先得。你啲佛号唔认识啊，所以你睇少咗佢啦。啊！一分一秒啊，都唔能够空过啊！我啲生睇到一个人，张家大师啦，呢个人不论系白天晚上，你只要睇到佢啊，你注意咧，佢嘴角喺度喐，佢系金刚匙啊，唔出声噶。啊，同你讲话啊！讲完之后咧，佢嘅咒马上就接上去啦。心系定噶，无论行住坐卧，你仔细咁观察，佢都系定中。佢嘅动作好慢，言语亦都好缓慢。讲话咧，一个字一个字，慢吞吞咁，非常有接受力。冇丝毫嘅浮躁啊，急躁嘅嗰个样啊，冇噶，从来都冇睇过啊。故所种田，呢个大福田啦，适宜取相分别，情执深重。故虽念法，亦不能出轮回。你睇啊，真正做到佛号不间断啊，佢仲取相分别，情执冇放下。咁样佢所收嘅都变成人天嘅福报啦。收嘅系福德，唔系功德。如果佢不取相、不分别，情执真系放下啦，佢念佛、声声佛号系功德，即功累德啊！啊，我益大师讲嘅。往生极乐世界，增高品位啦。能唔能够往生，确定喺信愿之有冇，有真信，有切愿啊，真信，只信嗰一门，其他嘅都放下啦。
我信呢一门，我仲系想参禅，我仲想学佛啊。兼正双修啊，兼正物三修得唔得呢？信心破坏啦，你入咗呢间房间啊，你想走三道门啊，同时入嚟啊，呢个系做唔到噶，只能够从一门。所以转一呢，先系真正相信啦。啊！必须要知道啊，他们平等，无有高下。从边一道门入去都得，从花严可以，从法花亦都可以，就是一门，唔能够有两道门。啊！法达禅师啊，从法花三千宝。在六祖会下大彻大悟，啊，成就啦！无尽藏比丘尼，一生受持大涅槃经，亦都在慧能大师手下开悟的。一轉啊，唔能夠搞兩樣啊！啊，搞兩樣你分心啦，容易落喺取相分別，正執好難斷噶。所以咧，雖然係念佛，雖然求生，亦都脱離唔到六道輪迴，去唔到噶。啊！敬宗三辈往生，皆由于发菩提心，一向专念阿弥陀佛。菩提心者，即大智、大悲、大愿，圆融一体之心。你有冇大智？有冇大悲呢？大智就系觉悟。明白，大悲是怜悯一切苦难众生，包括自己在内。啊，大愿就是求往生了，什么都不求。要知道啊，无论想学啲乜嘢，都极乐世界见阿弥陀佛再学啦。快啊！喺呢个地方，我哋要把精力、精力时间集中一啲，我就搞一样啦。决定能够成功嘅，决定唔能够三心两意嘅。心里边掺杂其他嘅嘢喺里边，咁就坏啦。啊，下边解释啦，情执心重，即是愚痴啊。好多人愚痴，自己都唔知道。混何何混大智呢？你既然愚痴啦，边度嚟个智慧啊？取相分别就系
就是有取捨啦，有取有捨，有取有捨，怎样能够兴起慈悲呢？慈悲是无缘大慈，同体大悲啊，有取有舍，无缘同体冇咗啦。啊，有呢个慈悲心啊，呢种慈悲叫做众生缘慈悲、爱缘慈悲，多数系爱缘慈悲啦。爱缘慈悲提升上去啊，就系众生缘慈悲啦。啊，好似《弟子规》里面所讲嘅，凡是人皆须爱啊，系众生缘慈悲啦，唔系大慈大悲。大慈大悲系冇条件嘅，所以讲啊，无缘大慈，同体大悲啊，同体就系一，唔系二啊。一里面是没有取舍的，二呢就是有取舍了。所以啊，如是之人何能发菩提心？他发的菩提心是假的，不是真的，甚至他连什么叫做菩提心都没有搞清楚。故念法亦不能入于三辈之中了。是中原是往生，往生在哪地啦？后益大师为念法如无信愿亦不能生，跟这个意思是相同的。他这个信不是真信，他这个愿不是切愿。眼前啊，五欲六尘呢啲境界一现前啊，佢就将往生念佛放下啦。咁证明佢唔系真噶。五人到老啊，到晚年，中国古人讲啦，啊，晚年最怕嘅系。患得患失啊！下晚年系冇依靠啦，得失嘅心非常重啊！真嘅叫做斤斤计较啦，呢个系障碍往生嘅。再者，着上修福，其福有尽啊！唔系真正嘅福，唔系大福啊！如《金刚经》云：应无所住，行于布施。所谓不住色布施，不住声香味触法布施。边一个人布施唔着相啊？布施都着咗相啊！有我行布施。像我上，我呢个布施俾边一个人着咗他相啦？我布施呢啲系乜嘢呢？全部着相啦，着相布施系福德。如果应无所住而行布施，这个功德啦。布施应该怎样呢？布施完了，心地干干净净，痕迹都不着，
我哋讲个好简单嘅说话，大家容易明白啦，唔好放喺心上。只要将呢啲嘢放喺心上，咁就麻烦啦，就着伤啦。啊，收布施嘅时候，正就喺布施嘅时候，布施完咗之后，佢通通都唔着伤，心地干干净净，呢时咧冇妨碍清净心，着伤咧就妨碍清净心啦，心唔清净啊。所以佛讲啦，叫住须菩提菩萨应如是布施啊，不住于想啊，何以故呢？啊，点解呢？若菩萨不住想布施，其福德不可思量。这个真嘅，唔系假嘅。点解呢？不住想系真心。真心是无边际的，心广无际，其大无碍，其小无内。你用这个心去修布施，布施的功德跟心是一样，不可清量。啊，你布施斤斤计较，样样都执着，你所收的是福德，福德是有限。随着你的心量，心量起感应道交，所以一切法从心想生，心量要大啊。大是要怎样呢？不放在心上就大了，放在心上就小了。宁风破空论释解释曰：啊，藕益大师有《金刚经》破空论，他的注解，他讲了，以无所住法，住波野中，痴言修行六波罗蜜而不取想，是故能令小思与虚空等。要讲得好啦，好小嘅布施，你功德跟虚空系相等，虚空有几大，你嘅福报就几大啦。所以我们修福怎样去修呢？比不上菩萨了。什么道理啊？你看这些经文就懂了。啊，这个菩萨啊，而众生住于相故啊，妄自计果计因，计是计较，我啲布施有几多，想到得到咩嘅果报，我现在系用乜嘢嘅因心嚟布施呢？观大观小啦，所以有限嘅无功德福德，福德有限，一能清净如住啊！不住诸想，譬如戒指中空与十方空性无二无别，以空非内外，彼此非方与非形相，更无小空而大空故，无上之福，其福乃大。哎，大师讲得好啦，比喻亦的比喻得好啊！啊，不住诸相啊，举芥菜子，芥菜子里边空嘅，如十方空，无两样，
啊，空性无异无别啊。空咧，空里边系冇内外嘅，空里边系冇彼此嘅，空里边系冇大小嘅，啊，空里边系冇形相嘅，绝对唔会讲系咩系小空跟大空唔一样嘅，完全系相同噶。我哋呢间世间房系空嘅，跟房外边嘅空系冇大小嘅。所以无上之福啊，其福乃大。经佢系讲论祖师同我哋解释嘅，由《金刚经》曰：若心取相，则为着我。人众生受者，全着相啦。着咗我相，着咗人相，着咗众生相，着咗受者相，全部都着啦。啊，又讲啦，若菩萨有我相、人相、众生相、受者相，即非菩萨，假菩萨，唔系真菩萨。点样叫做假菩萨呢？有名无实，名字菩萨。着相啦，大家想下啦，破四相就唔系简单嘅事啦。无我相、无人相、无众生相、无受者相，系咩人呢？声闻缘觉啊！啊，有四相呢，有四相就凡夫啊，六道凡夫，四相冇啦，系意乘啊，声闻缘觉，再往上提升啊，不但我相冇啦，见冇咗啦，就系念头都冇啦，啊，我见、人见、众生见、受者见。四见都破了，无我见、无人见、无众生见、无受者见，这个人就是菩萨了。上人啊，金刚波耶皆表取相分别自失啊，错了。故经云：求出轮回，终不能得。啊！从呢个地方去观察啦，有几多人真修呢？真修啊，真系得到。唔系真修啊，得唔到。得到啲咩呢？得到出轮回啦。咩叫出轮回呢？轮回冇咗啦。轮回是着相变现出来的，不着相了轮回就不见了，就好像发梦一样醒过来了。千万不要认为轮回是真有的，啊，六道十法界全部是假的。所以你在这里面有执着有分别，怎能够出得到呢？这个是制造着轮回，不是在度化解轮回，是制度制造。啊，在轮回里面啊，这个你就造业啦。造业你就知道就有报啦。这个报是好痛苦好麻烦的事情。跟人有了纠缠啦，生生世世解不开啊。会变成怎样呢？会变成夫妻，会变成父子，
这个夫妻日日喺度嗌交，没完没了啊！咩原因呢？过去世嘅不善嘅业啦。佢有意无意都系嚟折磨你啊，令你冇好日子过，令你日夜都唔能够安心啊！邀你仲系离唔开，所以啊，唔能够得罪人啊！冤亲债主遇到啦。要乜嘢呢？我都要俾你满你嘅愿。啊，一心求生净土啊！生生世世冤亲债主都化解啦，都极乐世界，你能够睇到无量劫到咗今日。哪些人跟你有这些纠缠，你全部知道，你有能力分身化身去帮助他们，去引导他们回头是岸。他跟你是有缘，你一定会去渡他，这个大慈悲心啦。下面一段呢，答解脱因，又以无上智慧直中得本，身心清净，远离分别，求生净察，摧发菩提，当生佛刹，永得解脱。当生佛刹就是生到西方极乐世界了，你就永远解脱。开头这一句呢，无上智慧，无上就是智慧了，智慧就是无上了，不着一切相，知道一切相是假的，是幻想。最好呢，想到科学家跟我们讲的好像弥勒菩萨一样的一秒钟，1600兆次的生灭，这个是整个宇宙一切的现象，没有一个例外的。一秒钟1600兆次的生灭，哪一个生灭是真的？没一个啊。注意，执着是错的，这种生灭的现象是相似相续不是真正的相续，真正相续前后是相同的，它前后是不同的，念念都不一样，每一个念头是完全相同的。所以呢，很多很多的念头纠缠在一起，我们眼睛才能够看到，耳仔才能够听到，如果不是纠缠在一起，单独的一念产生的现象，我们完全就没有觉察到。不但浅色没作用，第六、第七跟阿赖耶识全部都没作用，它太快了。我们看一下念老的注解了。这段的
美猴啊，若以无上智慧食众得本，求生净土，永得解脱。啊，众得之本者，就是发菩提心，一向专念啦。菩提心啊，我哋咁多年嚟讲解嘅方式跟古人有一啲嘅唔同。古人的解释是很不容易懂的。菩提心有体、有相、有作用。菩提心的体是怎样呢？起信论上讲了，直心啊。观经里面讲的知诚心，真诚到极处了。换句话来讲，菩提心就是真心，不是妄心。人人都有个真心，真心迷了就变成了妄心，真的作用没了，全部是妄的作用。妄的作用最明显的就是自私自利了。起这个作用，从自私自利自然生起损人利己了。贪嗔痴慢疑都跟着起来了。真心里面是没有的。真心里面是没有我啊，四相四见统统都没有。见是念头，没有我这个念头，也没有人的念头，也没有众生的念头，也都没有做受者的念头，受者是时间啊。换句话来讲，就是所有一切的观念全部都没有，这个是真心啊。有念即妄啊！所以起心动念啊，叫做根本无明。起心动念就是1600兆分之一秒啊，我哋系冇感觉啊，丝毫觉察能力都冇嘅。佢起心动念，起心动念将真心变成咗妄心啦。从此以后咧，全部系妄心用事，真心已经变成咗妄心啦。实际上呢个妄就系真啦。真妄系纠缠埋一齐。我哋唔用妄啦，真就出嚟啦，就现前啦。点样唔用妄呢？我不分别，眼见色不分别，耳闻声不分别，六根接触六尘境界不分别不执着啊。不离心动念，呢个系纯真啦。不起心动念太难啦！不起心不动念的时候，就大彻大悟明心见性啦。这个就是法身菩萨。
亦係最微細嘅迷惑啦。啊，邊啲人先知道呢？聖文圓覺都唔知道噶，菩薩知道啦，知道咧，佢先會斷佢嘅。唔知道咧，點去斷法呢？斷嘅方法仲係用念力，念力用得正啊！我哋今日呢個念力係不可思議嘅一種念力。我哋系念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系正念，佢跟六道系唔相应嘅，佢跟十法界唔相应，佢跟诸佛刹土唔相应，佢跟极乐世界系相应，妙啦，妙极啦！你真正搞清楚、搞明白啦。千祈唔好念咒啦，啊唔好念其他嘅一切法啦，你都要一门深入啊！十方如来苦口婆心劝我哋啊，我哋要觉悟啦，啊唔好以为自己好聪明啊，将诸佛如来苦口婆心误会咗啦。佛是真慈悲啊！我哋用一句阿弥陀佛就是真心，就是正语，就是正行啊！边啲人呢？李老师以前常讲嘅，穷乡僻壤啊！有一啲老太婆、老阿公，好似系无知无识，一日到晚就系一句阿弥陀佛、阿弥陀佛、阿弥陀佛、阿弥陀佛，佢一直就喺度念，从来都冇停过。你遇到佢同佢讲嘢咧，佢面孔对住你笑，就系一句阿弥陀佛对住你啦。你都唔知道佢听得懂冇听得懂，佢就阿弥陀佛。除咗阿弥陀佛之外，佢乜嘢都唔会嘅。呢种人真念佛人啦，真正阿弥陀弟子。佢真正掌握到啊，分秒必争啊，一秒钟亦都冇空过。啊！你讲嘅嘢啊，我相信佢都冇听到啊。点解咧？佢叫你废话嚟嘅，听佢嚟做咩啊？佢全部放下啦。佢回答俾你回去你嘅就系真话，阿弥陀佛系真话啦。啊！你唔懂啊？你同佢讲废话，佢唔要啊。真正系高明啦。老师讲嗰啲人啊，不但往生啊，而且都系上辈往生啊！自己感叹啊，我哋做唔到啊，佢哋做到啦。讲真话，我哋真系唔及得佢。唔好睇佢着得破破烂烂。甚至系冇得食冇得着啊！佢佛号冇空断到，佢喺嗰度为我哋表演噶，为我哋示演。我哋如果系睇得懂啊，真系生死惭愧心啊！但系有几多人睇得睇唔懂喎？因为他是愚痴，因为他没有知识。啊，无善根，无福德，
都是这样去看它，全部看错了。人家往生到极乐世界，我们还在搞六顿轮回，不能够相比的。我们再继续往下面看了。海益大师为念佛如无信愿，要真信，要真愿，无真信切愿，亦不能生，正与此同。再者，着相修福，其福有尽。如《金刚经》所讲的，这些我们都要认真去学习，学习不着想，经文后面又引《金刚经》爽了，若心取相，则为着我、人、众生、寿者，全部着相。又云：若菩萨有我相、人相、众生相、寿者相，即非菩萨。呢都系我哋要真正将佢紧紧咁记喺心上，要用喺日常生活当中。解决因里边。无相就是真智慧，才能够直众得本，求生净土，永得解脱了。得知本者发菩提心，一向专念，又无相者为无色等五尘，五尘就是色、性、香、味、触，五根所对的这个五尘，男、女、生、住、坏，没有这十种相，叫做无相。但是我们都将它当为真的，都认为它是真有。佛教菩萨一定要将这些相放下，心里面没有这种概念，那叫无相了。心里面还有这些概念，叫着相，这个相不易去除的。怎样才能够去除呢？智慧才能够去除。智慧是怎样呢？知道这个相全部是假的，而且是当体皆空，了不可得。心就定了，不为这些境界所动摇，叫三昧。我们修这个法门方法，有特别的法门，就是将五尘男女生住坏为空，全部都变成阿弥陀佛。阿弥陀佛这个相可以执着，
小本微陀经上同我哋讲，执持名号，执就系执着，持就系保持，执持放下系真难嘅。放下点咧？着空啦，仲系着相。这个就系八万四千法门嘅难处啊！佢难喺边度咧？我哋要知道啦。执着着有，不执着咧着空。我哋一关啊，突破唔到噶。静中就妙啦，全部都回归到阿弥陀佛。阿弥陀佛非空非有啊！乜嘢都归阿弥陀佛，你就能往生啦。有智慧啊，念佛亦都唔着相，念佛嘅相生实报土，着念佛嘅相咧，有同居土，有方便土。只要到西方极乐世界，阿弥陀佛加持啊，个个都系阿惟越智菩萨。这个好啦，下边接着我哋睇下，有《涅槃经约》引用《涅槃经》嚟解释啦。涅槃名为无上。涅槃梵语中国译的意思就好多了，通常译一个灭，灭啲咩呢？灭一切想，灭一切念，咁叫涅槃啦。亦都译作圆寂，圆就是圆满，寂就是寂灭。在四谛里面用一个字，苦集灭道，灭就是涅槃了。灭就在这个地方讲的无相了。由《演密抄》里面讲了，寂灭者即无相矣。但心自正，不从他得，故无住相啊。涅槃从哪里来的？涅槃是自心觉悟的。绝对不是从外面真正有个涅槃来你找到的，无价无诸相啊。到什么时候一切相都不着呢？通通放下，寂灭的境界就现前了。在静中称为常寂光啊，常永恒不灭，不是生灭法，叫做常啦，生灭叫做无常。寂咧就系寂灭，就系无常，一法不立啊。光咧遍照法界，换句话嚟讲，佢无处不在，佢无时不在。常寂光就是涅槃啦，喺边度咧？就喺面前啦，就喺当下。因为我哋着咗相见唔到，不着相佢就喺面前啦。契入呢啲境界就系正得常寂光。正得常寂光究竟圆满啊？华严经上称为妙觉如来啊。在等觉之上，等觉还未有融入
常直光，举住十部土啊，四十一位菩萨住十部土，十住、十行、十回向、十地等觉啊，妙觉融入常直光啦。所以十部土亦都唔系真嘅。在等觉菩萨短最后一品生相无名杂气，常直光现前啦，佢融入啦，十部土就唔见啦。啊，所以一切嘅现象在大乘教里面讲嘅隐现。有缘呢佢现上，冇缘呢隐藏咗。唔係冇嘅，有㗎。啊，能大师开悟时候五句话，第三句讲啦，何其自性本自具足，呢个係隐啦。自性里面乜嘢都冇嘅，本自具足，一样都冇少。点个样嘅呢？就系、是、遍宇宙。佛经里面嘅术语叫做遍法界、虚空界。啊，冇一样自性里面系冇嘅，样样都有嘅。所以佢遇到缘呢，能生万法。无缘呢，本自具足，是一件事情，不是两件事情。一现，一切现；一空，一切空。啊，无先后的，无顺序的，一即一切，一切即一。空有不二啊！要慢慢咁体会，要长时期咁去体会，日日去读经啊，唔好去想啊，想都系妄想啊。马明菩萨起信论。明白咁教我哋唔好去想，就係、是、离心缘相，心缘相就係想啦。啊，呢部经上係咩意思？啊，佢係咩意思？冇意思噶。你想错啦，想係你自己嘅意思，唔係经嘅真实意。如来真实意啊，係唔係想得嚟嘅？唔想啦，豁然觉唔到啦。要用想呢个念头啊，永远都系得唔到嘅。点解咧？呢个系障碍啦。下边就系引《金刚经》嘅说话：，凡所有相，皆是虚妄。若见诸相非相，则见如来。如来是怎样的？如来就是自性了。见如来就是见本性。啊，大彻大悟，明心见性。叫见如来啦，又离一切诸相，就名诸佛。
这个话亦都系真嘅。你一切诸相相冇啦，真嘅，你见到诸佛啦，点解呢？诸佛全部变成常寂光啦，常寂光里乜嘢都冇噶，你能够见到常寂光啦，讲明啊，你自己融入常寂光啦。啊，好似呢我呢间房间一样啦，十几盏灯啊，灯都打开啦，每盏灯刚刚融入，都系互融。任何一点里边，所有嘅灯光都有佢嘅。就是这个意思了。一切诸相决定不能够执着，要看破啊，要知道它的真相，着啊，有多大的损害，你呢，有多大的好处，都要搞清楚。搞明白，然后你先会离相。啊，世间人最贪着嘅，无非系金银财宝啊，要收藏好啊。唔攞俾别人去攞去啊！最放心唔下嘅，因为佢唔知道呢个系假嘅。又何况啊？各物各有主啊！连小偷偷的嘢，亦是佢有主的。如果冇主的说话，佢偷不到的，偷到咧，仲是自己有的，那何必呢？点解去偷呢？偷到的将来就要还债。啲事情就麻烦啦，命里边有嘅，决定系有，掉都掉唔甩嘅，命里边冇嘅，点样求都求唔到啊！求到手啦，自己仲会失咗嘅，呢啲事啊，都喺我哋眼前啦，细心去观察，处处都能够睇到。真正修道的人放心啊，不要将这些东西放在心上啊，你的心才会清净，你的心才会定，你的心才生智慧。这些东西放在心上啊，生烦恼啊，智慧就没有了，吃大亏了。《金刚经》是讲智慧的，是讲真的，不讲假的。那这些经文啊，戒章，章是彰显，明显显示出来给我们看的。显示什么？无上智慧。经里面又讲了，若以无上智慧，直众得本。乃至永得解脱，就是《金刚经》上所讲的无我、无人、无众生、无寿者，修一切善法，则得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。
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是梵语，可以译成中文，不难翻译的。为什么要将它保留下来音译呢？它是佛门里面所求得的东西的。学佛到最后希望得到什么呢？就是得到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了。譯成中國的意思，阿譯作無，耨多羅譯作上，三呢譯作正，耨譯作等，三呢個又是正，菩提就覺，全句呢無上正等正覺。就是这个意思了。所以人家要问你，你们学佛，学佛最后结果是什么呢？就是无上正等正觉。什么叫做无上正等正觉呢？对于整个宇宙，一切的现象，包括的本体，冇一样系唔知道嘅，咁就叫正觉啦。正等正觉，菩萨所证嘅，仲系唔圆满，仲唔究竟。正得究竟圆满咧，加个无上，冇必要比呢个更高噶啦。佛就系无上正等正觉。菩萨就是正等正觉，声闻缘觉就是正觉，这三个名称从这里来的，名称叫做学位的名称，这个是学位的本体了，学位的字体，你只要得正觉，这个就是阿罗汉，就是辟支佛了。下面破空论，是大师的注解了。开不大无我，达是通达明了，不知道无我的意思，而修一切善法，只成人天为艺果。这个地方讲明啊，大乘通达无我比乜嘢都重要啊！唔能够通达无我，修善法亦只有人天果报啊，唔系正果啊！正果系要脱离六道轮回。出唔到六道轮回，要想脱离六道轮回咧，要懂得无我啦。呢个话非常重要啊！所以初果须陀洹，唔执着身系我。真见到阿罗汉啦，真正系无我啦，唔系身无我，确实系无我啊！一切法当中都无我，
要明白一个真相，我是虚妄的执着，亦就是我们现前现在讲的是个抽象的概念，是没有事实的。你在一切法里面是找不到我，没有我啊，执着有个我啊，这个是迷惑的根本。迷惑从哪里来的？就是从这里来的了。破迷开悟啊，要从根本上去破。这个是真正将根本找到了。这些东西一破啊，立刻转七色成平等性智，这样分别就很容易断了。分别是第六意识转第六为妙观察智，那两个一转呢，第五第八跟着就转了，转八色成四智，六七是因上转，五八就是果上转。所以在五八上是没办法落功夫的，因转果自然就转了，因未有转，果就没办法去转的。所以头一个还是要从衰陀换，不着着执着身是我的，这一关非常非常难啊！无始劫以来啊，都执着身是我的，身死了，死了还不舍得你离开，叫什么来的？手撕鬼啊！他是什么时候放弃这个身呢？他的灵魂才会投胎。他如果是总是想住这个身，好耐好耐都不能够投胎。你看看我们从附体得到的信息，这个不是假的，人家出书了。海撒军团东征中国的这些故事海撒2100年前的人，这个军团十万人未征服得到中国，全部都死在中国，连着这些鬼魂2100几年了，他还在这里做鬼。为什么呢？身见未有破，变成鬼里面的军队了，人数还不少啊，苦不堪言啊，真的饿鬼了，没得吃没得穿的，连水都喝不到啊。为什么会投胎呢？执着啊，情执还很深啊。到我们现在这个阶段啊，他们闻到佛法了，闻到佛法的语，是一个利宾菩萨。我听说他是观音菩萨化身，看他们可怜了，伸出援手帮助他们。现在就在甘肃了，齐居士和他们建了一间庙，给他们有一个居住的场所，显丽轩古城。
啊，呢啲鬼現在都變成佛門嘅護法神啦。呢啲係點樣呢？我啦，問題都係我啦，唔懂得無我啦，懂得無我咧，佢嘅問題就解決啦。下面一句，不修一切善法，依但正我空，吓得唔得咧？有呢種人，呢種人就係依性小果。阿羅漢跟辟支佛啦。咁樣下面仲有一種人，妄言我法虛空，二施行惡法，呢個係淺提欲種啊！三種人啦，妄言我法虛空啊，唔信因果，唔信聖教啊！啊！佢任意咁做作惡法，啊！呢啲人咩結果呢？淺提啦，淺提就係梵語，譯成中國嘅意思就係冇善根。啊！一個學佛念佛人，《彌陀經》上所講嘅，不可以小善根福德因緣得生彼國，佢係冇善根。要決定不能夠往生，啊，肉種呢，是地獄，地獄的種子啦。下面講啦，唯以無我修一切善法，正所謂無所住而生其心。故即得無上菩提啦。呢啲嘅經句啊，我哋要將佢記住，要真正努力去學習。阿學無住。就是我们时时讲的一切万法不要放在心上，就是无住了。啊，要明了啊，有人问了，不能讲得清楚讲明白，帮助他觉悟，讲完了，心里面亦都是无事，亦都没有痕迹。啊，讲完就完啦，叫做无住生心啊。咁呢就系无上菩提啦。两经相较就系比较一下，金经中无上智慧，远离分别。就是《金刚经》上所讲的无我、无人、无众生、无寿者，直诵德本，求生净察，摧伐菩提，即如《毗经》中修一切善法，又当生佛刹，永得解脱。就是《毗经》上所讲的即得下流多罗三藐三菩提，像《无量寿经》的经文，跟《金刚经》做个对比，知道《金刚经》上所讲的跟《
无量寿经所讲的是一，不是二，都是真实语啊。我们再看看底下这一段啦。父净土，乃一切世间难信之法，如此能信，是即无上智慧。这句话的意思啊，好深啊！净土宗确确实实是难信之法，不但我们难信，一切世间天人亦都不相信，暂时于十法界、声闻缘觉，还包括很多三乘菩萨。三乘菩萨就是别教、十住、十行、十回向，他们都不相信。他们如果相信，肯定舍弃三乘念佛求生，快啊！他们有个观念就是，天下哪有这么便宜的事情呢？他们要学无量劫才能够修道啊，你怎么一下就得到呢？哪有这道理？所以就怀疑了，而产生了严重的障碍。所以这部经要讲透，特别在现在大家都受过科学的影响了，这个影响很深啊。科学第一件事啊，就要你拿证据出来，拿不出证据，假的，不能够相信。净土中的证据真的很多啊。什么证据呢？往生就是证据了。但是往生啊，他是没有看见到，他要亲见才是算数，算数他没有亲见全文，他不相信的。他们那个地方又没有一个真正相信往生的，给他们看一看，这是什么来的？这个地区人就没有福报了，这个看起来是中国人有福了。几乎往生的都在中国人群里面，中国呢少数人亲眼看到，不是假的，时时都有。例子很多了，净土圣贤录往生传里面所记载的绝对不是假的，绝对不会有一个是骗人的。写这书的人如果不是千真万确的事实，他绝对不会给你写的，同你写的。但是现在的人对人不相信了，现在的人都是骗人的，以为古人也都是骗人，这就叫一前提了，这个叫做无善根了。所以听了之后真能够相信，
这个就是无上智慧。啊，这个能信是不容易得来的，真是稀有难逢的事情。就好像《金刚经》上所讲的文殊章句，啊，听到佛讲在《金刚经》上所讲的，乃至一念生正信者，正信就是无怀疑了，完全能够肯定接受，啊，无丝毫的怀疑，是诸众生无复我相、人相、众生相、寿者相，这四相他都破了。他才能够相信啊。啊，四相破的时候他自己还不知道啊。从这个地方我们能够体会到了他的心几清净呢，无染污啊。啊，你提起你呢他清清楚楚。唔提起咧，佢乜嘢都冇。啊，呢个时间到啦，好啦，现在时间到啦，我哋今日就学习到呢个地方啦。